上百斤，全都是啊，丰收的喜悦。我家有二十斤没？有二十斤，五个没的。哇，漂亮漂亮漂亮！有多重？漂亮！哇，人山人海，上万人捕鱼，一眼望不到边。哇，好多人拿着撒网，还有用的大网，不得了，不得了。全都是来捕鱼的车，已经埋了，桥头已经堵塞了啊！张山大闸旁边的公路啊，车已经停满了，都是捕鱼的车。河道里面已经站满了人，密密麻麻了，估计有上万人。我们马上到那个大闸下面去看一下，到底有多壮观。现场已经被封锁了，我们要徒步过去。苏北大闸、张山大闸，一年一度的泄洪落闸，现在正在开始。哇，朋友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河道里面有上万人，全都是捕鱼的，过来玩的，还有好多船。哇，这种场景啊，一年难得一见。每年落马湖、张山大闸泄洪漏水以后，都有相当多的这个鱼啊，都跑到这个河里边去。对，我到这北坝了。有的人一下午就能抓了上千斤。大坝上面全都挤满了人，人山人海，到处都是人。36股的大闸，闸底下满满的都是人，撒网的撒网，钓鱼的钓鱼，冲锋舟，各种船只，哎呀，好不热闹。从这个位置一直往东，绵延3-4公里，都是这么多密度的人。张山闸管理局致令，为了您和他人安全，辖区范围仅自摆放各种餐点。看看这个岸上都站满了人，直播的直播。我前面至少有几十只鱼竿在钓鱼。著名网红啊，正在撒网。哇，有人背着冲锋舟，有人拿着网，我们过去看看。看看。不要搞事，哎呀，俺这都成年人，喝大半斤，没老婆能弄这。花脸子，白脸子，花脸。大的小的？大的。你先你先目测看，你要哪一条？像这样的。这个，这是啥？没钱便宜贵。一斤还一条啊？一斤。你意思这一条15块等你啊？你怎么跟着我去买了？我看看，我也给你。
为了这次捕鱼，好多人新买的网。农村撒网队友，你看目测有几十人排队撒网。还有超人用你干啥？我不会撒，我拉网干啥？你看没有冲锋舟的，直接就游泳下去了。游泳应该游啊。你看直接下水。这是我没看到黑了撒到鱼。你看这小水沟里面，你加那个加这加那个加那不二十块钱，都不少大鱼。我没跟你要多，你上个鱼，你看这一个加那。随处可见，到处都是鱼。你看，上百条船，有一条船回来了。哇、哦！哇，上百斤，全都是啊丰收的喜悦。全部都是人。都是鱼啊！好，这鱼。哪儿喂那一圈？哪儿喂那一圈呢？看看，那这顶上收的是鱼是？大肚吧？看看看，你不肚子？兄弟，这一百块钱要就要，不要的。哎，俺们。对。真大这鱼。多少？这两个给我交换。对。哎，这什么那货啥嘞？那个跟那不一样的。我就把你买，你把那个图赶紧过来，劈开了，弄清楚是，重新这人家是啥的。你们多少？拿五十袋的，带不带了？五百不送一袋了。你带了？这货多大鱼了吧？我这那还是我打那个工具打了四斤了，这你这个操！三条混子五百块钱啊！没有手机。多重这一个多重？8.5，17斤。这多斤？17斤。十七斤。这混合。这鱼蛮强。有啊，有啥吗？怎么卖的这？10块钱一斤啊。
一会儿凉了。凉了，对呀、啊。这边是凉这个啊。啊。这个卖的。啊，买。啊，那不要一下，有啥那个十啊、嗯，十块钱。八块钱。你十块钱，你五块钱，十块钱。有的，有的，那个多的。五六块钱的。你报你的。这都创新创好。就你有十块钱就干五。干五。八块钱，十块，十块钱呢？嗯，管，不管了，几百块钱？一零六，哪一年能一个都？二零六，都给你讲了，你都。关关键一个。完了，这个。啊。大的。哎，你也不管，你重新说吧。那什么吧？多少？那多少吧？你麻的。七十七。为麻的。77是吧？不是，我一扫，十块钱你。现在已经7点半了，人还非常多。